在这个单元里，我们要谈液晶电视面板故障该怎么样自己简单的 DIY 死马当活马医来处理液晶面板的问题。液晶面板故障会产生开机后黑屏、白屏、花屏、有条纹、有色带、双影等等等其他画面很奇怪的现象，我们都归类于液晶面板故障。首先，先声明，这个方法是死马当活马医，不见得有效，成功率大约只有2成到3成。首先，我们来看黑屏，也就是开机后画面是黑的，但是背光板有亮。没有注意到画面有这么亮一下灰灰的感觉。如果你还看不出来，请转到背后看后面的背光板，这样有看到背光板亮了吧？所以我们叫黑屏。画面当中这一条白色的白扁线，就是我们要处理的对象。这个接头很容易氧化，很容易受潮，所以请各位小心翼翼的将这个接头把它移出来。然后我们利用电子用的橡皮擦，依照直条的方向，顺着排线的方向，轻轻的擦。如果没有这种橡皮擦，用擦原子笔的橡皮擦，细的那种也可以。擦完再用卫生纸擦过，绝对不能够用手碰触到这个排线，因为我们的手有油膜。擦的方向非常的重要，绝对是顺着铜箔，而不能逆铜箔，这样铜箔会翘起来。母座的部分，我们一样用电子接点复活剂来做清洁，那还要利用牙刷来做一个轻轻的刷洗的动作。强调一点，这种白扁排线绝对不能碰到任何清洁剂或接点复活剂，因为会造成脱胶，这一点大家要注意。处理好主机板这一边，同样面板这边也要做相同的处理。橡皮擦顺着铜箔的方向做单方向的擦拭，绝对不能做来回的擦拭，否则会把铜箔给翘起来。也不能让白扁线碰触到清洁剂或接点复活剂，这样会造成脱胶。母座我们一样用接点复活剂搭配牙刷来做清洁，然后小心翼翼的将排线擦到底，并且听到“掉”一声，才是完成正确的动作。在锁外壳之前，我们先来割盲肠，这一条线拔掉，不要装。画面当中那个铁盒子 Tuna， 也就是第4台选台器，那个就是我们的盲肠，那个不要装，因为装了那个，它共用12伏，会影响到你面板的电源。开机测试，这样电视我们就修好了。接下来我们修理花屏。拆开来之后，我们找到主机板连接逻辑板这条 T 抗的线，非常标准的一条 T 抗的线。我们来处理这一条线。我们小心翼翼的把这一条排线把它移出来。公母座都喷上接点复活剂，多拔擦个几次。因为我手持的那个母座孔洞非常的小，刷子刷不到，所以我们利用拔擦的时候摩擦掉发霉的地方、生锈的地方。那这个电路板其他的排线要不要清？如果各位想清，我也不反对，但是其实没什么作用。以这个逻辑板来讲，有3个地方要做排线清洁。有没有看到氧化的地方？喷上接点复活剂，再搭配电子用橡皮擦，这个动作要做很久。然后我们用刷子跟棉花棒除掉上面的橡皮屑，那像这样就可以了。但是切记，绝对不要用砂纸来磨。接下来我们清理逻辑板和面板的连接排线。这种排线的特质，它经不起折，所以各位在处理的时候动作一定要特别的小心。母座的部分用接点复活剂搭配牙刷刷洗。这个排线我们使用电子橡皮擦做单方向的擦拭。以它的状况来讲，它状况非常的好，
其实是可以不用做擦拭的。在我要装回面板之前，我发现电源板有一个地方故障，那就是画面当中这颗电容器爆鼓了。所以我们现在要来做一个更换的动作，拆掉旧的电容，换上新的电容 ，OK， 装回电源板，再把面板装回去。以这台来讲，有2个排线要装，第一个就是高压板的24伏排线，第二个就是逻辑板的 T 抗排线。那我们开机做测试，那各位可以看得到，花屏的现象已经改善了。接下来我们要谈疑似面板故障的画面右边出现彩色直条纹，以及画面出现白色条纹或黑色条纹。那很奇怪，这些故障出状况的面板都集中在画面的右边。当然，我这个是模拟故障画面，并不是实际的故障面板。但是也有一部分故障状况会发生在画面的中间。会发生这样的故障，主要是因为液晶面板上方这个棕色的排线和电路板之间粘贴面的压力不足，所以我们要在这个地方做一个压力的补强。现在我用小台的电脑液晶萤幕做示范，教大家怎么拆出液晶面板。旁边的外框螺丝4颗，我们把它卸下来，然后把外框拿出来，这时候液晶面板就外露了。那各位在操作这个动作的时候，一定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它底部没有固定，很容易拉扯而造成破裂损坏。画面当中这个棕色的排线就是我们要处理的。我们利用双面胶把它剪成适当的宽度，贴在这一整条的排线上面，再装回外框，通常就可以了。以上我只是点到为止，各位要举一反三，预祝各位维修顺利成功，谢谢。